欢迎收看 I Love Art 我爱艺术 Julian Friends， 我是 April。 第31届 Art Taipei 台北国际艺术博览会从10月25到28号在台北世贸隆重登场。今年宛如画廊带领5位艺术家一同参与这场艺术盛事。今天节目特别邀请了3位来宾一起来分享他们这次 Art Taipei 带来的作品。首先欢迎连老师。老师好。每年到了 Art Taipei 都非常期待看到老师的作品。老师今年准备了一个非常大的作品，可不可以来跟我们分享一下？好啊，各位观众好，那我是画家连建新。那我之前的作品艺评家都是给我一个魔幻写实的一个风格定位啦。那但是我持续在创作上，除了那个魔幻写实的海陆空的这种有点西幻的风格之外，那我一直还是有持续在关照一个比较有关于台湾自己土地环境的这种观察。那我这10年来常常会去山上行脚勘察，好，就是会去做一些场景记录。那可能就会去一些跟茶山文化或者像一个稻田的这种题材哈。那这次展览的主题就是跟茶山跟稻香有关系的主题啦。那在茶山来说，其实我老家在那个双溪嘛，新北，那北势溪的上沿其实平林这一带就是台湾我们北台湾那个茶产最丰富的一个地方。那它除了产业之外，其实它就是一个特殊的一个人文地景。那这里面有一个因为茶叶的文化，它其实它跟那个当地的这个茶农的这个生活生态，其实是息息相关。那它也带动一些文化议题。那其实台湾的那个山林非常优美，那再加上那种茶园的景观，其实它可以呈现一种很有特色的一个地文特色。那我蛮感动，就是我常常会去山上做这个实景记录。那其实一走进山里，那个心灵就觉得得到一种很大的疗愈，就是人跟自然的一种亲切的一种关联。那像稻田来说，其实我就跑了蛮多地方的，就是像那个我们的关渡平原，还有那个宜兰的稻田，那也常之前也会几次会到这个池上台东花东纵谷。那这次有一件那个津津乐道的作品，基本上它就是在那个池上附近拍找到的一个题材。那我会去不是只是稻田，因为它会刚好要一个顺应一个季节性，刚好是因为稻田它有一个稻作的不同的期，有插秧啊，然后有开始一个青翠时期，那也有到像端午节或者像比较年尾第二期稻作的时候，那个开始稻穗在丰满的时候，那种画面整个金黄的一种稻浪，那加上一种微风吹动，你会感受一种自然的芬芳，那会闻到一种那个植物花香或稻香的一种气息，会是其实蛮心旷神怡的，那我很享受这样的一种田园景致的一种行脚。哇，谢谢老师的分享。老师，你还有一件作品是大龟湖茶山游中，对，然后里面我自己看的时候发现里面有云龙嘛，是老师加了一些惊喜，可不可以再跟我们分享一下这件作品还有什么惊喜？一般像我画的一些台湾风景来说，基本上有些时候是比较理性的一种务实观察跟记录，但是其实真正在绘制过程的时候，我会像一个剧场导演一样，会自己会做一些主观虚构的调整，包括画面的构图、景深或者一个题材的取舍啊。像这一次这个应该算大蛇湖的游中行旅啊，因为其实他那个题目我是自己把它改成大龟湖，基本上其实在定名的时候跟作品会有点出入，基本上它其实就是一个大蛇湖的一个湖景。我在画基本上是会有一些主观性的一个自己的艺术性的照光，就像剧场会自己打光一样，然后会自己在里面的那个行脚步径会加上一些小情趣，所以像我这次的作品里面就会有一个蓝色瀑布的小情人，一个小情人的旅行，这样作为一个画面的一个焦点。那其实它很小，它不过这个
小指头大，在一张120号期蛮大件，然后我会用一种量比的关系，让那个大山呈现很崇高仰望的一种意境，然后又会用那种很小的小狗，乡村的小狗，那种村落的那个三合院的笼舍，然后里面会有一个守护的小黑狗，好，那也可能那个笼舍上面的烟囱还有一点在冒烟，然后营造的是一种真实路径的一种画意，那就观众在看作品的时候还会顺着我的那个导引的道路路线，然后去搜寻画里面有一些隐藏的一些小情趣，好，那可能那个峰回路转到下面的河谷，那可能还有一些隐约的步道跟道路的延伸，然后它会延伸到那个河谷的尽头，所以人可以随着在观看的时候，可以随着画面，好像就在观赏实际的风景一样，然后去一种做一种神游的一种想象，这样子。哦，谢谢老师分享，因为我看过那一件，我觉得老师从围观就是近距离看画的时候，增加这些，比如说狗啊，或者是说小情侣跟烟囱，会让整个画面都更有温度感。那老师除了从近看之后，远看的话，我记得有一件津津热道，它远看的话，那后面的树林很像龙的一个排布，是也是老师的巧思吗？像这张津津热道作品，其实它那个地平线后面是有一个绿色的树丛。好，那我们稻田那个地景来说，其实因为像一般你会发现那个有些田中央的有一个空地，然后它可能不一定会去破坏它，然后它是保留原来的一些原始林。好，那这个其实它是一种对土地的一种尊重。那以艺术家的眼光来说，就是我在寻找一些比较有特殊的地景啊，就是刚好去这样走访的时候，就是有一个远远的一个树丛。然后它就刚好很巧的在某个角度，那就很像一个动物，就很像一只马，或者像一只龙，或一只老虎，或者像一个骆驼，很像某种动物你像的一种造型。那其实我画风景，其实就像在风水地理师一样，我就在寻找一个好的风水阳宅，好，就是哪些的地景让我觉得它就是很有那种灵动的之气，有那种灵气，然后好像卧虎藏龙，然后很有那种地结人灵的那种感觉，那基本上你是在寻找一些风水宝地，然后变成一个入画题材的这种概念啊，这样子。那老师刚刚分享的除了茶山跟稻田以外，这次也很特别带来了一系列的静物作品，可不可以分享一下？其实茶山系列其实已经应该是在这十年之间都有陆续在做创作，好，就是等于慢慢在累积作品，那会找到一个适当时间做更大的一个集结跟画表嘛，那这一次另外就是我加了一个小品。那我们像台北艺博已经参加我们玩的话，我们台北艺博已经连续第六年了，所以这个对艺术来说是一件很幸福的事情，因为很多艺术家都希望在这个很重要的场域里面可以年年被看见。啊，艺术家其实他的舞台就是在展演空间嘛。那台北艺博它就是台湾年度最重要的一个艺术盛宴。好，那我们就是托画廊老板之福，然后持续可以在这样的一个舞台里面的作品发表被看见。然后以我个人创作40年来说，就是以往的作品都是以风景为主。那2006年的时候有一个静物公仔的一个系列的作品发表个展，那一次的作品比较像那个桌上型的一个小剧场，它是有一些情节意念的铺陈啊。那我这一次这两年可能明年像在晚的画廊会有一个个展，那最近在私下练功画的作品系列有一部分就是属于跟生活禅有关系的，那我就会置入一些跟这种静物花卉有关系，就是盆景，好，盆栽盆景或者一些茶跟茶道文化有关联的这种题材，做一个创作的想象。老师，这系列算比较创新嘛？那这静物系列，听说老师数学不太好，为什么会加入一些数学公司？有什么意涵吗？艺术家在创作，其实他就是你的作品系列出来，其实他要有个人的一个特质跟识别性，或者一个符码啦。但是我骨子里还是说，如果我讲的是说，是单纯去描绘一个花盆静物，可是在背底上面，我们的内蕴来说，基本上我还是脱离不了以前的那个创作的习惯跟经验，说我们不干你画面就是
只是这样清汤挂面的一个，就是你所看到一个桌上一个小盆景、小盆花而已。那我还是会希望在里面加上一些比较可以有个别性的、识别性的一个符号。那所以我会用一些速写公式的去带入一个画面，或加上一些浮雕的效果，然后增加一个画面的气味性。那我在这个画面不同的题材里面会去寻找比较相近意涵的这种速写函数的东西，包括它的长度啊，包括它的个造型，包括它的那个坐标浮现。那我觉得这个东西跟画作其实都有点关联。那我们像那个有些那个生物合成的这种工速写，他们那个也城市里面其实他们也有一些类似这种数码在里面。那我其实把这两种，一种感性的跟理性的图像作为一个连结，然后呈现一种比较有一点视觉气味性的，或者带一点视觉哲学气味的一种想象，这样子。好，那基本上它其实就是赏心悦目啦，就这样子而已啦。老师这次的分享真的很有趣，无论是魔幻写实或是农村田野，在老师细腻的笔触下，让观者仿佛置身于艺术家对于土地的温润情感。谢谢老师的分享。谢谢。那我们先休息一下，欢迎第二位艺术家。欢迎回到 I Love Art 我爱艺术 Julian Friends。 今天的第二位艺术家，他在立体球形上绘画创作，不仅要克服球体上的弧度差异变化，还要将不同的场景完美呈现。请他来跟我们分享这次 Art Taipei 带来了哪些作品。欢迎孙瑞老师。欢迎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好。今年是老师第三年跟宛如画廊一同参加 Art Taipei。在这之前的话，今年比较特别的是宛如画廊有举办了一个 Art Taipei 的 Preview 展，叫做即视感。那老师在参与这个即视感的时候，有没有什么跟 Art Taipei 不同的感受呢？我觉得这 Art Taipei 之前的画廊内部的展览有一点像模拟考的感觉，就是说我们现场，因为我的作品比较偏平面跟立体，那它有一些装置的部分，像今年遇到的状况就是那件大件的作品，它在我们内部展览的时候，原本设定是它是可以360度的旋转的，但是我们好险有这一个行前展可以让这个问题出现，就是说事实上它在挂的时候会有问题，所以我就可以赶紧的再修正，所以这也算是很好的一个前置作业的一个 test 的概念，这样子。那今年这个主题叫即视感，老师刚听到这个主题的时候有什么想法吗？即视感，陶老师设定这个名词有一种似曾相识的这个认知，也就是说它既好像有点熟悉但是又陌生的这样的状况。那回到我的创作上面来讲的话，就是因为我是画环境这个东西嘛，那有些人对于凡尔赛这一个环境他可能知道这个名词，或者是说在网络上看到这一个场景，那既熟悉但是又陌生，也许他没有去过，也许他也去过，所以他在看到我的作品的时候又产生另外一种连结性，那就会符合那个陶老师这是既视感的这种感，既熟悉又似曾相识的这种概念，这样。那这一次筹备这个展大概花了多久的时间？像后面的那一件大件1公尺的圆，差不多前面消耗掉了3张的基底的一个画布，就对，因为它是一个曲面的一个平面，就对了，所以它的前置作业绘画来讲，对我来讲一定没有问题。但是我习惯是很想要去处理材质，或者是说它这个曲面的视觉呈现这个部分，那它是有一个成功的几率这件事情。那前前后后光这个就花了4个月的时间，这样。那这个是第3次成功的一个作品。对，老师每一年艺博会都会带来一些新作品。我记得去年的时候有说过要画更大的作品，對對對對，然后今年就实现了。对。那老师可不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今年这件新的作品，叫战争画？
对对，战争画廊。其实这个大的球体跟后面的圆都是战争画廊的场景。那我给自己一个目标，是因为球体这个东西本来就是零死角360度的，所以要原本我们前几年所展出的是22.5公分，那我就想说给自己一个挑战，逐渐的把自己的量体逐渐加大。那质量扩大了以后会遇到的问题，就是它的力矩各方，因为它是一个磁浮漂浮的这个，所以它的问题会更复杂。所以在制作这个基本的，我们讲说基底材的时候，它就已经前面已经花了六颗失败的作品，那这一颗终于浮起来的时候才成功。那那个球体的话，它是前面有失败2个就对了，所以它有一定的一个失败机会。那有时候艺术家就是这样，当你想要去克服这个东西的时候，你可能要转个弯去思考不一样的一个角度。所以我今年使用的材质跟以往又稍微又不一样，这样子。老师的创作过程真的很不容易，因为每次创作如果是失败的话，就要重新绘画一颗嘛，不像油画，它可以一层一层叠上去。那在每一次绘画的过程中，可能要承受一定的压力。老师是怎么调节这些压力的？失败是对我来讲是已经变成好像习以为常这件事，反而是成功的那一刹那会非常惊喜、愉悦、快开心的一件事情。所以当他这颗大颗球浮起来，然后确定他都没有问题的时候，其实非常的感动。然后调试自己的话，我觉得我的家庭背景，因为后面有妻小，所以我没有一个退路的一个机会，变成是说我不管遇到什么样的状况的时候，我也只能压抑住自己，一定要想办法克服过去，因为后面有小孩要养。那老师背后这幅作品是有什么内容？战争画廊它就是因为最近我觉得刚好凡尔赛里面有一个这样的一个场景，是在讲法国它一路的一个战争的一个历史，然后画家们把他们法国大大小小的战役绘画成名画，挂在这个走道上面。那我觉得这刚好有点像是台湾最近也国际情势也蛮紧张的，我觉得刚好利用这一个场景的机会，有一点符合时事，台湾的一个时事当下的一个感觉，这样，所以我就今年选定战争画廊当作一个场景呈现，就对。那不一样的是，我都有点学习像连老师那样子，喜欢塞一些小秘密藏在绘画的里面，就留给观众可以去现场看的时候呢，去找一下里面有什么神奇的小东西在里面。那老师透露的一些小秘密，可不可以在 Art Taipei 之前跟我们先分享一个？我们以这个为例。这一个球体的话，就是在你内面的地方应该有一个文字的一个匾额的地方，那里面就是、很细，对对对，因为它是法文，所以我认真的请那个陶老师拿下眼镜去看一下里面它是不是真的是法文，这样陶老师也是看得很辛苦、对，因为它非常的小、对，所以欢迎各位观众可以去找秘密在里面。那老师这一幅曲面作品也有什么秘密吗？小秘密应该就是因为我大儿子最近喜欢玩那个宝可梦机台，然后最近蛮流行，所以我就藏了一台机台在后面，也对于他的一种父子之间的一个生命连结这样子。所以小朋友也许看到应该会觉得这不就是台湾最近流行在百货公司然后很吵的那个啪啪啪啪啪的那个机台吗？这样子，那里面有很多神奇宝贝，欢迎各位去抓神奇宝贝。那一年一度的艺博啊，就像一个一年度的总验收嘛。那老师相信心境应该也不一样。这次有没有什么心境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这次参展的心情。我给自己的一个挑战是，还是不能一成不变的在自己的一个创作范畴原封不动，反而是想要挑战更新的材料跟技术就对了。所以，我今年比较搞刚一点，就是那个大的球体，它还要去转啊，各方面的一些功法上的一个调整，对，所以就是往每一年都希望自己可以更不一样一点点，更进步一点点这样子。謝謝。那今年接近尾声了，老师有没有对未来的一些创作有新的一些规划想法？是还会继续以球体做创作吗？那因为今年算是第三年合作的展出，所以我们每一年的形式都期待自己可以更大的呈现。像今年的话，就是球也长大了，画也长大了，
那遇到的问题是因为作品如果越大的话，单价越高，还要考量到市场的这件事情，所以我觉得这也是对艺术家的一个很大的一个挑战。理想和现实是每一位艺术家需要面对的课题。老师每年都有设定目标，不断挑战自己，真的是一件非常不容易的事情。谢谢老师的分享。那我们休息一下，稍后还有更多精彩的作品分享。欢迎回到 I Love Art 我爱艺术 Julian Friends。 今天的第三位艺术家，他画的牡丹花就像他的气质一样婉约典雅，并能从其中发展出牡丹花的千变万化，令人印象非常深刻。我们欢迎艺术家潘玉潘老师。老师好。大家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老师今年是第三年跟宛如画廊一起参加 Art Taipei。 那今年比较特别的是宛如画廊有举办一个 Art Taipei 的 Preview 展，叫即视感。那老师觉得在参加 Preview 展跟艺博的时候有什么不同的感受吗？这一次其实在这个两个不同的空间展出，我是对于空间有不同的感觉。比如说像这次在宛如先做即视感的之前的展前展，它的空间是封闭的，那我在这个封闭的空间，一般我们艺术家的作品其实是不用考虑摆在什么地方，或者是不用考虑多它会被某个角度吃掉消失掉，它只要墙上一挂它就是个主视觉。可是在画廊博览会这个开放空间跟人潮汹涌来来去去的地方展出的时候，那个作品的状态就不同了。比如说他已经是这么几百位的艺术家在一个开放空间，然后是百花齐放，如何在百花齐放中看到你那一朵花，就是我的作品。那这就考验艺术家作品的强度跟吸引度跟感染力。所以这两个空间展览对我来说会考虑的方法就是我要拿出什么作品。画廊的作品是比较简单的考虑，可是在这种开放空间的作品，我就是有另类的考虑，怎么样让人家第一眼看到，这是这两个展览对我来说比较不一样的。老师这次艺博带来一系列花卉的作品，那可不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比如说我身后这件大的作品。我这次刚刚有考虑前面那个题目，就是因为是开放空间，所以在选作品的时候我会要增加我的强度，才可以在百花中发现我这朵小花，所以我选了一个大红牡丹。另外有一张作品是大黄牡丹，两个牡丹其实是很艳丽很强度的，但是基本上我对于牡丹来讲，我不喜欢它是一个虽然很强但是是外放到收不回来的，所以我会希望它是艳而不俗，然后希望它是一个典雅的气质的很婉约的，让大家进入我的画作，所以我这次选择了大红牡丹。老师这次的红牡丹就是近看的时候有一种气势磅礴的感觉，但也有温婉典雅的感受。那我还有注意到老师去年阿台北有带一个圆形的作品，那今年也有，可不可以跟我们分享有什么不同之处吗？因为每一次的艺术家在展出作品的时候，他不管展出什么样的创作作品，都希望跟去年不一样，跟前年不一样，他不喜欢回溯。所以虽然这去年我也是展牡丹画，然后也有圆形的画作，可是我就告诉自己我一定要有一些创新，不行重复，因为重复对我们来说那是失败的征兆。所以呢，这次的圆形牡丹呢，我选择了在材质上跟表达方面表现方面是做了一个不同的效果。比如说在绘画技巧上，这个红牡丹我是用金饰写实的一层一层堆叠，铸造出它的立体感明暗感跟光影感。可是这个圆的呢，我其实是很轻薄的，我是上了底色以后再用一些像我们国画来讲是用细描法的话勾一些线条，让它远看是很立体，
可是近看呢，它其实有点半透明的感觉，所以又有别于我在这个之前所有的创作作品的素材有不同。那除了原型的话，我们还有注意到老师还有带来这系列的作品，那它有不同的颜色。那今天选择这件作品，老师可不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因为这个是真的牡丹有这种颜色吗？我这次选出了三种不同的技法表达方式，它的表达方式一不同，它呈现出来的效果就不一样。同样是牡丹花，可是我用不同的技巧，它的三种花的材质跟视觉效果强度跟氛围是不同的。那因为我之前选择牡丹花是因为它有一个文化气韵在，那代表的是一个圆满，或者是花开富贵，它是有一个意涵的。所以那时候我只想大家认识牡丹它的美在什么地方，所以我用很写实的方法，比如说这个红色牡丹，我就用那个写实方法让大家认识牡丹。可是经过一段一段，我其实那个阶段已经完成我的使命感，所以我现在的这一系列的牡丹，我就加入我自己的创意，自己的想象，也就是我心灵的花朵。所以我不再重新写实描写花本身的颜色，我放入很多特殊色，它也许是一个你从来没看过的牡丹花的颜色，所以我给了它一些淡紫的、淡蓝的、淡黄的、淡粉的，其实就是随我的心灵花朵。所以这是我另外一个不同的系列，所以在展出中间你会发现我同样是展牡丹花，但是每一个状况、每一个不同的视觉效果都会呈现。谢谢老师的分享。这三种媒材上面有什么不同之处吗？因为我要表现它的不同感，所以它每一个上面的材质跟涂法跟技法也都会有所不同。所以比如说像这个，我会加入一些增厚剂，让它有一些肌理，细看会它有点厚度，不像这个后面这张其实是很干净的。但是后面这张红牡丹，我让它选择干净，是因为我希望它有一些利用西方的技巧，写实油画的技巧，然后加入东方的气韵感觉。因为东方的国画来讲，它其实不讲求立体感，不讲求空间，所以我后面没有画东西，完全是一个白色的麻布色，所以叶子也是选择我们说西方的写意感觉的叶子，所以它就有点东西方技法的结合，产生一个视觉效果。然后这个呢，我加了肌理，它突然又出现了空间了。所以第一个阶段是不要空间，第二个阶段我又给了它空间，所以它感觉加厚肌理有色彩的变动，所以它就有点跳动的感觉。然后第三种呢，我让它轻薄，它反而有点透明感。所以这是我这次展出作品三种不同的方法。那老师是从什么时候开始这规划这系列作品？我去年的艺博会结束之后，我慢慢就在思考我下一个阶段要走什么的。那时候就开始在思考我如何要跟我上一次展出的作品系列牡丹花有不同的视觉效果，我要带给大家新的东西，我不喜欢重复。我觉得一个艺术家的要负责任，就是你这次的作品既然展出来，你就要有别于以前人家看到的作品，那就是我们的工作，我们的精神在创作上讲，你才符合上说你是一个创作者的。了解，谢谢老师。那一年度的艺博会就像一个总验收，老师在每一年参加，比如说今年能不能跟我们分享一下不同的一些心境想法？我是连续三年受宛如画廊 Julie 的邀约展出，然后今年跟前两年心境不一样了，因为我多了感动感谢，因为连续三年被邀约，其实对我来说是一种肯定，一种支持，一个鼓励。我一直觉得被喜爱是一件非常幸福的事情，那宛如画廊可以连续三年邀请我，所以这次对我来说是一个被喜爱的表征，然后呢也应该说是我往下一步很好的动力。谢谢老师。那今年接近尾声，老师对于下一步创作有什么新的规划吗？一个艺术家在一个展览结束之后呢，他一定要静心停下来思考
或者是说回忆一下，或者是放空自己，我一定要先把自己归零，重新沉淀，然后思考我要如何再走下一步。所以呢，我可能就是会放空自己一下，然后我很相信一句话，我很喜欢两个字，因果，就是这句话很不错，就是因上努力，果上随缘。所以我不会去讲以后会怎么样，我但是我就是付诸努力，就一步一步，一步一脚印。哇，老师很棒的心态，向你学习。对，人生哲学。归零学习真是一件非常不容易的事情，老师非常的谦虚，也令人敬佩。谢谢老师今天的分享。想看更多精彩的作品，欢迎大家在10月25到28号来到 R 台北现场，一起感受艺术的魅力。我爱艺术，我们下次见，拜拜，拜拜。